Hello， 大家好，这里是3万。今天呢，我们讲一个宇宙的谜团。谜团？今天我们讲时间啊。而且其实今天我们也会讲到时间它到底是怎么来的，或者说时间它本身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东西。包括爱因斯坦他在狭义相对论里面其实也提到了时间。因为他说速度越快，时间越慢。但是他怎么来的这个原因他没有说，他只是总结了这个公式。对哦。只是他的发现。根据他的公式推导出来的。但是至于到底是为什么，没有人知道。今天我就会在这期给你们讲。可以。因为已经有最新的公式发现。以及时间它到底能不能逆转。我们今天也会讲。时间还能逆转吗？时间可以逆转。我感觉不能吧。理论上时光倒流一样啊。其实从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里面，其实已经可以逆转，只是呢没有那么的详细。但是今年呢，有科学家发现了一些实验。做出来，他发现原来是这样，那就理论上就可以被逆转。那这也太神奇了。好，我们开始今天的影片。要讲这个事情就要先介绍一下时间。现在目前科学主流分两种说法，一种说法是觉得时间它存在，一种觉得时间它不存在。那按照我们普通的体感来说，时间就是存在的，你每一分每一秒理论上都是在的。对啊，而且现在很多物理公式上面也有很多关于时间的变量。那如果时间它不存在，那我们理论上很多物理公式都会崩塌。那这是有点恐怖。但是呢，在1960年的时候，就有2个美国的科学家，他们叫惠勒还有德维特。惠勒还非常有名，他是费曼的老师。就非常的著名。当时呢，他们觉得目前的科学界的公式已经基本上非常稳定了，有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还有狭义相对论。量子力学呢，所有的量子力学的很多公式都已经完整了。所以呢，他们就觉得宇宙应该有一个公式是可以描述整个宇宙的规则的。所以他们那个时候就想说，既然爱因斯坦相对论是介绍宏观的，量子力学是介绍微观的，那这2个公式理论上是可以合在一起的。所以他们作为当时非常著名的科学家，他们就希望把2个公式统一成一个公式。哇塞！所以他们就从量子力学的角度开始推演相对论的公式。最后它确实被推导出来了。它叫量子重力理论。但是呢，这个理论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被大家认可为一个统一的理论？因为这个理论本身有一个非常致命的缺点。什么缺点？因为他们在推导的时候，推导着就发现时间这个变量消失了。也很恐怖，真的很恐怖。对，我觉得时间肯定是存在的，有点反我直觉了。是非常反人类的视觉。对啊，因为在他们的公式里面，时间这个变量就不应该存在，就完全消失了。但是呢，按照就像你刚才的感受一样，也包括我们普通人的感受，甚至是科学家的感受，科学家都觉得时间是存在的，因为其他公式里面都有时间。为什么变成一个统一的理论的时候，这个时间在消失了？所以一直觉得这个量子重力理论有点问题，不能公开承认。或者说大家承认了它的一部分，但是时间这一部分消失，大家是不承认。所以这个问题一直困扰了科学界很久很久。这个事情一直到1983年的时候，有2个科学家，他们做出了一个非常大胆的思想实验。他们是佩吉和威廉姆斯特。佩吉是霍金的学生，所以也非常出名。他们觉得这个宇宙时间是不存在的。时间之所以叫时间，或者说我们认为的时间，是一个相对物体跟另外一个相对物体的变化才产生的。我们觉得的一天是怎么来的？一天是地球公转的一天。我们的1年是地球围绕太阳旋转的1年。对吧？我们觉得的1分钟、1毫秒之类的都是一样的，都是我们精算出来的。对，都是我们找了一个参照物，去算出来一个时间。但它可能说，这就是一天。转1年算1年。转1天算1天。对吧？说起来也是有点合理的。对。而且所谓的1光年，就是光要走1年的时间。它叫1光年，就是它既是距离又是时间。这些其实都是我们最开始算出来的。对，所以时间在他们看来就是一个物体变化的过程。它就是时间。但时间并不是从另外一个维度上看，是第4个维度。因为我们其实也有其他的假说，我们可能有4维空间、5维空间，4维空间可能就是加上时间，然后5维空间的人看我们就是一整条时间线，因为我们3维的人看2维其实就是纸翻书嘛。每一张纸就是它的时间维度，就是它的厚度。那理论上5维空间的人看我们就是带了时间的那个
菱形的房间，就更立体了。更立体的是3维的，可以看得见的一个边，时间就是那个厚度。但是呢，在他们的假设里面，时间它并不是维度，时间只是物理的变化，原子的变化。所以呢，这个事情在2020年的6月份，英国有一个伯明翰大学的物理实验室就通过研究发现，时间真的不存在。实验过程是这样的，他们模拟了一个宇宙最初的状态。他们拿了24000颗原子，把它冻结到绝对零度。然后呢，这个时候其实冻结到绝对零度的时候，它是一个完全没有状态的一个原子团。它不会产生任何变化。然后呢，在它这个原子弹是外面又包裹了一层绝对隔源的镭射体。所以呢，你就可以理解这些原子一定不会发生变化。然后呢，又把这个团切成2半，中间隔了一层电网。那理论上这个时候左边有一半，右边有一半。然后就开始轻轻摇晃这个团。就让它在里面转。最后他们就发现一个非常神奇的事情。什么？他们发现左边的原子慢慢往右边倾斜。这个其实也很正常，因为量子会有量子穿隧效应。左边它一定有概率穿过这个电网，所以这个不是最神奇的事情。最神奇的是右边的原子它开始发生慢慢的膨胀、收缩、寂灭、坍缩，整个过程它变成了一个有序的过程。也就是说，在那个宇宙里面，时间诞生了。因为时间是怎么定义的？时间是把一个完全没有顺序的东西，你能够预测第1步、第2步、第3步、第4步，可以完全预测每一步的过程是什么，它就发生了时间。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大家都觉得时间应该是从宇宙里面长出来的。时间应该是从宇宙大爆炸那一刻开始。因为在那之前所有的物体都被挤压成一个原子或者一个非常重的原子，因为原子一旦没有活动就不存在时间。但是当原子啪一下爆出来的时候，这个时候它就产生了时间，因为原子就疯狂的在运动，然后时间流速就会变快。那这也不是固定的呀。对，在我们整个宇宙的时间不是固定的，就每个星球的时间都可能不固定，对不对？这个就是刚才我们说的爱因斯坦的狭义相对论的那一部分。速度越快，时间越慢；重力越大，时间越慢。那这个到底是为什么呢？其实这个实验也很好的证明了这个点。是说，因为你原子的个数发生了变化，对不对？所以你原子越重你发生变化的那个速度就会越慢。所以你一旦这个原子的速度变慢了，你的时间就变慢，对吧？所以它其实也侧面的补充了爱因斯坦广义相对论缺失的那部分，就是为什么速度越快，时间越慢，就是因为你的原子的数量变多了之后，你的速度就变慢了。原来是因为原子个数发生交换的频率变低了，所以时间就消失了。如果是原子一开始完全不动你就不存在时间这个概念，只有它疯狂动的时候。有道理。我觉得就是好像我们自己计算出来的时间，然后能够给我们带来很多的便捷。对，这是人类创造的一个时间的概念。那也很厉害了。对就让我们很刻板的就会认为时间它就是存在的。对，因为它从我们身上流淌，对吧？对但是呢，时间它从物理角度，它并不是另外一个维度。这个在今年就确实被证实了。时间它不是一个维度，它只是原子跟原子之间发生频率交换的过程。它只是一个副产物。那没有时间的话，是不是人也不会了？如果没有时间的话，人就不会存在。那你说时间不存在？就是时间它本身是不存在的，但是呢，时间它只是换了个方式存在。时间本质是原子跟原子之间交换频率的速度，它不是一个维度的。对我们来说不是一个维度。原来我们觉得时间是宇宙整个产物的一个规则，但是我们今天发现，原来时间它并不是这样一个东西，它只是原子之间运动的轨迹。因为通过了运动，所以产生了时间。一旦这些原子完全不动的时候，这个世界就暂停了。好，我们回过来那就算这个实验证明了或者说补充了爱因斯坦的相对论，那跟我们一开始开头说的时间可以发生逆转到底是有什么关系？有什么关系？我也很好奇。事情就是说到2019年的俄罗斯了。俄罗斯当时有一个科学家，他们联合美国在一个实验室里面，通过量子计算机模拟了一个量子的运动轨迹，或者是说还原了这个量子的运动轨迹，它回到了它3秒前的状态。
真的对，理论上成功了。理论上来说，量子本身的运动状态是不可被观测的，或者说它是随机的。但是呢，他们在量子计算机里面模拟改变了这个量子本身的世界规则，让它成功的回到了3秒钟之前。所以从科学的角度，量子可以被回溯。那怎么回溯呢？这个就不用关心了。他们只是通过实验告诉你，证明了量子本身是可以被回溯的。但在宏观层面还不可以，但是我们还是不能去时光倒流啊。是，所以从宏观层面还不可以嘛。但是为什么我会说它跟时间逆转有关系呢？因为今天我们说的这2个实验，它单看都没什么问题。但它一旦结合起来，你就会发现，原子可以被倒流，时间又只是原子的运动的产物。也就是说，只要改变了这个原子的运动轨迹，让它还原回去，那我们的时间就倒流了，对吧？是这么一回事。有道理。而且爱因斯坦其实也说过，时间和空间是一体的。其实他已经预言了今天我们说的这个实验。哇塞，对吧？因为原子运动轨迹其实它是空间层面的，它又产生了时间这个概念，所以时间和空间本身就是一体的。那确实。对，所以不可能是单独什么时间穿越，而是空间和时间一起回溯。所以不可能说你突然回到20年前，不存在。所有事情回到20年前。但是如果真的发生了，你的记忆还在不在？这个不知道。应该不会在吧？理论上是不会在的。对呀，这么好啊，还是跟我们继续在。对。那如果这样子的话，我就再回去，到时候多买点房子。对，我们现在就不就发了吗？因为理论上，现在如果真的发现了时间回溯，我们自己是不知道的。我们可能不断的回退前进，但我们不会发现。对，我们不会发现。那确实是的。那我们确实也挺不受控的。如果哪天科学家真的发明了这个东西，那同时你还能保留你的记忆的时候，你想做什么？我想做什么？我想买黄金，买房子。怎么都是钱呢？我想不到有什么呢？屏幕前的观众，如果回到过去，你们想说什么，也可以在屏幕前里面留言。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您的观看对我们真的很重要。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话，记得订阅哦。订阅。拜拜。拜。